安排特斯拉车主在买车时当了冤种，但在今天对爱情选择勇敢一次。自从特斯拉被刺后，每次开着车出去都会被讨论，索性车主就停在车库不开，停着久了减震就漏气趴窝了。但在今天，车主的小美主动约去吃饭，车主当然想表示一下，打电话给4S商量维修方案，售后给出换新2条需有8万3的报价，却还要等5天的维修周期，车主肯定不接受。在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不想因为减震影响后半夜的体验，于是在网上搜索，得知我这里维修当天就可以交车，联系到我们确认后，马上就安排拖车过来。你们的车在节日有出现过类似情况吗？评论区分享一下经历。